我叫吴蒋伦，是 Swansea 大学数学系的教授。Swansea 大学是一个很好的大学，在 Swansea 大学呢，有很多这个国际学生，当然我们的总学生量有20000学生，然后国际学生就占到2000到2400名。Swansea 大学的这个校园非常美，是离海最近的一个校园，在夏天学生来这儿学习，也可以享受这里边的这个大西洋的这个海岸生活。Swansea 大学的这个校园是非常紧凑，那么尤其是对国际学生来说， Swansea 大学的校园不像别的大学那么复杂，一切都在一个校园内。那么Swansea 大学呢有好几个学院，那么数学系在这个科学学院，就是咱们中文说的理学学院。Swansea 大学的理学学院是由数学、物理、计算机、生物和地理等系组成，那么各个系都有自己的这个开设的专业，从博士、硕士到本科生。Swansea 大学的这个教学质量在英国是非常好的，可以说名列在5年一次的评估里面是名列最差的一次也在20名以上。Swansea 大学的这个教学系统基本上是给学生很多帮助。就拿数学来说， Swansea 大学有这个tutorial system， 这个呢就是这个小课给大家学数学有很多支持和帮助。那么很多同学在 Swansea 大学学习3年到5年拿到了本科或者硕士学位，他们走上工作岗位以后呢都非常留恋 Swansea 大学的学生生活。Swansea 大学的研究在工程以及理学方面都在英国乃至世界走上前列。那么 Swansea 大学的教师有非常好的这个素质，不管在科研上以及在教学上以及处理学生的学习遇到各种困难，他们都有丰富的经验。这个城市是一个 Swansea 是英国西南部的一个海边城市，是很多人如果不要去海外别的城市， Swansea 是英国本土最首选的一个好城市。这个城市呢不是很大，就相当于中国的一个县城，但是呢有非常丰富的这个自然景观。 Swansea 大学的自然景观包括很多这个海滩。 Swansea 大学的这个生活，学生生活呢融入了 Swansea 城市的人类的这个生活，人们的生活。 Swansea 大学呢的这个学生的住宿也相对于其他英国别的地方相对要便宜，另外呢也很方便，因为城市不是很大，交通也很方便。主要的是学生经过一个星期的紧张学习，周末如果在好的天气下就可以在这个海滩散心放松。另外呢这个Swansea城市的足球也是非常出名，近几年这个 football 在英国甲级联赛取得好的成绩。那么如果有些同学感兴趣英国的足球，那 Swansea 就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不但有好的学习环境也有好的娱乐环境。 Swansea 大学在这个学生住宿方面有很多，除了有这个校园的这个学生宿舍楼，还有一个学生村，学生村的学生呢有这个公共汽车直接联系学生村到这个大学。另外呢还有在这个 Swansea 大学周边的一些环境也有很好的这个住宅，所以呢这个学校的周边可以提供本科学生以及硕士生或者博士生的这个很好的住宅条件，尤其是对海外学生
international students， 这个地方的住宅是非常便利。另外呢，相对伦敦只有它的这个生活费的一半，那么学习呢不比伦敦的这些大学差。那么他的研究带动了他的教学，另外呢也带动了这个大学的生活。我希望你们能到Swansea大学来学习，在这里学好每一门你所选的专业课。另外呢，也在你年轻阶段呢，享受在Swansea的这个英国大学生活的一个缩影。如果有问题，可以跟我们的这个学院联系，然后呢，我们乐意回答你提出的任何问题。